对呀。哇，我那个群是在干嘛呀？我那个群干嘛呀？你看那个卖菜的，你看晚上是便宜了还是怎么了？很多人买，一个灯光都没有，黑麻麻的啊，一个灯光都没有。谢谢。哎，月亮潭现在我那个镜头还可以啊，就像这样子啊，这场看得到对面过路，看到那里卖饼儿，看到那个地方啊，看到那里能够买到饼儿，还有看到这里炕饼儿啊，做饼儿啊，对不对？这个位置就这样子，是不是还可以啊？这个位置就这样还可以吧？我就那么多面了，能做到10点钟去吧？能做到10点吗？不能做吧？不能做吧？啊，二个晚上多做一点面，应该做不了10点钟啊。现在几点了呀？现在几点了哈？把它这样再走出来。葱肉饼好吃的葱肉饼，就那坨面我数一下啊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5块钱个，哎，5个、6个、7个，还有10几个，总共还有20多个饼，还有20几个饼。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，还有16、17个啊！连这里一下看看有30个饼，30来个饼，32个饼。现在几点？已经马上8点，可能也差不多。今天那点面可能做过也差不多，马上8点了，对头。马上8点了，可能把那里所有面机子做过，也就是在9点多了，只是9点多啊，9点那种，9点多应该这个点飘得了。如果像开先来吃饼的那么快的话，做不到好久就没得了，做不到好久就没得了啊，做不到好长时间就没有了。对，后面我就是边做边看嘛哈，边做边看，因为在这个位置，在这个位置我是第1个晚上在这摆啊，我都没想到今天生意还能将就哈，我也没想到哈。对呀，我也没想到这个生意还能将就。啊，我以为是要做3天才能把生意拿起来，晓得吗？啊，我以为在这里摆上3天才能把生意做起来。啊，昨天晚上我都哭了的，我说可以站到那个位置来了哈，要摆上3天。结果今天当天就能把生意拿到这个样子哈，的确是还是可以哈。啊，这个样子老贵。对，的确还可以啊。谢谢。啊，我是四川媳妇哈，在四川做饼多年，现在来到重庆在做饼，已经是46天，啊，已经快满50天了啊，哈哈哈哈！但是我如果像我现在那么做的话，很可能我做到9月份哈过后，可能应该生意还要可以。这里做到9月份过后，生意应该还要可以啊。像那么做的话，应该还行哈。谢谢哈，谢谢朋友。葱肉饼啊，好吃的葱肉饼啊，香喷喷的葱肉饼。现在那个面是不是少做点呢？不做太多了少做一点呢。对呀，好吃啊！再吃2个，2个，1个可以啊。你看一下啊，要1个，好吃吧？对，吃的了我们，这是我的传统手艺，知道吧？拿2个哈，好，要2个啊。对，我也给你比手势才行，来，我这个手来，
那给我吗？